完了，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我今天会失业吗？算了，这破工作不要也罢。不行，不能放弃，振作起来，加油，努力，又是美好的一天。门禁错误。不会吧，现在裁员都这么搞笑了吗？通知还没有收到，公办的时间被注销了。他拿身份证搁那排啥嘞？俺也不知道啊，压力太大了吧。哎，那个名单你看了吗？看了，是真的吧？名单？什么名单？我怎么没看过？不会是裁员名单吧？这会不会有点太明显了？可是他也不需要相亲呐。活先停下，开个小会。龙爸，你不用，继续忙吧。为什么不叫我？我也是团队的一员呢。为什么只有我不用开会？我快是要被裁掉了吗？龙爸，老板让你去办公室一趟。为什么只叫我？大家不是一个团队的吗？为什么他们不用去办公室？看来我是真的要被裁掉了。进。老板。老板，虽然你这么多年都不给我涨工资，还老让我周末加班，可我从来都没有怪过你，所以能不能不要把我裁掉啊？谁说要把你裁掉了？恭喜你，评上优秀员工了，好好干，下个月项目上线，给你涨薪。这么好的消息，赶紧告诉萝卜。喂，老婆。不好意思，我在忙，有事回家说。啊。老婆。